非活性的或者是叫死菌的疫苗有哪些呢？像是现在我们也提倡孕期应该要施打的百日咳的疫苗，那它其实是混合的疫苗，是跟白喉破伤风和百日咳是一起的这样子。那另外像季节流感的疫苗，我们也会建议妈妈应该都要去施打。百日咳疫苗是破伤风、白喉、百日咳一起的疫苗，那另外有个疫苗是破伤风跟减量的白喉疫苗。那孕妇的话，我们通常都是建议施打后者这个，因为里面才会有这个百日咳的保护这样子。请问赖医师，孕期大约几周的时候可以注射百日咳的疫苗呢？是，其实在孕期的任何一个时候都可以注射，但是为了达成最好的免疫效果呢，一般我们建议在28到36周的时候打，这样子经过妈妈的免疫，然后再被动免疫给宝宝，可以达到最好的保护的效果。那其实我们也会建议跟婴儿有密切接触的家人，例如说爸爸或者是祖父母啊、兄弟姐妹等，也应该要施打。那我们建议孕妇呢，在每一次怀孕都应该要施打一剂这个百日咳的疫苗。那最好的时间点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在28到36周的时候。那为什么要打百日咳的疫苗呢？婴幼儿如果得到百日咳呢，会有比较严重的并发症，像是肺炎啊、中耳炎啊、抽搐啊这些。那越小感染呢，愈后越不好，所以预防才是最好的方法。那并发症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最严重可能会死亡，所以我们目前是有建议所有的孕妇在怀孕28到36周的时候呢，都应该施打一剂百日咳的疫苗。非活性的死菌疫苗，还有像是季节流感的疫苗，它的疫苗里面因为只有病毒的外套壳，所以是安全的。那在怀孕的任何一个时间呢，都可以施打。只要是政府开始提供今年的流感疫苗的注射，就建议所有的妈妈，不管在怀孕的几周，都应该要去施打这个疫苗。那我们谢谢赖医师为我们分享孕期疫苗施打的这个主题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Bye bye，请大家记得按赞、订阅或分享，记得开启小铃铛。